没有？快点喽！紧到哎！咋子嘛？吹。洗了还是可以。你臭美！你说你得买手机，走哦，紧到哎！确实手机不行，去买一个。那个烂手机不行。走哦！有没得电呀？去把你那个烂手机拿去换呀！这还有电呢。拿去换一个，看换得来。走哦！换孩子。不要有电呢。拿去刷一嘛。没得，还成电走。了。他带咋？算了嘛，不要让他带走。哎，新手机买起高兴了哇哈！那你那天屋里潮手机不好用了，太安逸了嘛。来把那点篱笆拿来，套一下。把它套一下。丢点盐在里头，丢点盐在里头泡一会儿，差不多了，把它立起来了。你切哟，赶快给我切好哦！今晚上要加班了哦，整一大晚上，能打一波不？快了吧？快点嘞！那么多活路给你摆起的，我一个人切要切好久，还切了还要剥。刀给你拿着的不切，你要弄个剪刀剪就快些。有好磕个菜门了？可以。有好大个手啊，你切不到。水已经烧开了，把倒在锅里面煮起。那是之前把水烧起的，然后把那茶叶子也丢在头的，丢点茶叶子头煮起，熬起香些，然后再把里边倒在里头煮，汤个1-2分钟就可以了。看嘛，这样子看起来是乖嘛，把它切了一下的，切了然后才好剥些啊，不然的话汤都汤不熟。看差不多了，倒过来就开始剥了。看啊，这样子的话是不是好剥些？扔一下就可以了。不然的话你不切的话哈，剥都剥不动。那只有一切嘛，里头汤熟了的，他就感觉到多好剥的。这样子的话也剥不烂，看嘛，手也轻松。那如果是不那样子弄的话呀，那手感剥了好痛哦。但是我这样子弄啥个的话，指拇还是痛啊，把我剥狠了。弄了一盆没弄完，然后就把那弄起，用个保鲜袋把它装起，丢在冰箱头。这天吃的时候直接拿一坨出来煮就行了，也方便这样子吃的。之前我都是把它过到壳冻在冰箱头的，那样子弄出来一点都不好吃。除了你就不解冻，直接能给你煮了吃起，那种都没得那种啊。那种你把它剥了的话哈，把它丢在冰箱头，你要吃的时候拿出来直接倒在锅头煮就行了。我那已经是淘干净了的，所以说那个还是方便些啊。这个吃好吃啊，就是不好弄啊，太麻烦了。也不好保管，弄个活的直接就放到那里，它要长虫，然后把煮了放到那里，它也没得那个味道，但是没得那个鲜味道吧。我就喜欢吃活的，但是这样子煮了到时候直接炖汤才行。如果是吃生的话，就没得那个味道了，它就是熟的了。姊妹们有没有啥子建议啊？啷个保存好保存些啊？我就想了很多办法，但是都不行。我想的是把它搞得凸一坨，他们说凸一坨也要长牙子，我也就不晓得啷个去保存。